哦，没卖哦。好，今天呢介绍那个铅的大小和那个排列组合。很多人都问我铅啊用多大，其实我买的时候它就是这种血极小而已，也没有号数，所以我也不知道多大，大概就像米粒一样那么大而已。哦，这样应该看得清楚吧？哦，然后很多人又问说要几颗几颗，其实这个跟你所掉的环境都有关系啊。你像今天这个水这么浅这么小，大概用4颗就够了。所以这个是要随水量和那个环境改变，不是一定固定的就那个固定的是我可以用固定的，因为我可以用这个铅的排列来调整我今天所需要的铅的数量。像今天这么浅的话，4颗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移1颗到很上面这边，然后用下面的来做调，这样。或是你要调比较不急的流域，比较缓的时候，就把它排列成大概间隔差不多这样子，这样看得清楚。这样子就是它飘的比较自然。如果你要调那种水花比较急的地方的话，你需要它就是一个困，你一丢下去就要到位的那种，你就要把这个铅集中在一起，这样子，它一丢下去，它的团结力量大，它马上就沉到你要的位置，这样，它就比较不会被水带走了。反正这个铅就是可以调整就对了。如果你是下面比较急，上面比较缓的流域，你就是下面3颗，上面1、2颗这样子，这样它下去的时候，它会就是变比较垂直型的，角度比较小。那你如果是每一颗都很平均的话，这样你陷下去要流水，它的线大概就是这样，比较斜，好，这样比较斜。如果你要下面垂的比较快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子把下面3颗，那它就会变成比较这样子的形状，这样。所以铅它是可以调整的，你咬的时候不要咬太紧，含住就好了，不要咬死。那你可以就是跟我一样，一组铅，不管今天水多大、多小、多浅、多急，我都可以用一组铅来调，不用再把铅拿掉或是增加铅，只要改变铅的排列方式，它就可以继续使用。那相对的，你咬下去，一直摩擦，一直移动它，当然线会受伤是没错。但是相反来说的话，因为你线受伤了，所以如果你的钓竿的拉力值可以用到 0.8 的线，你用到 0.8， 可是如果你钓竿有瑕疵的话，你哪天中地球或是中到怪物的时候，你断的话，可能是断在你的钓竿，因为你的线没有瑕疵。所以说你现在用竿可以承受 0.8， 你用 0.8， 但是你在这边移动的时候，它造成这边的瑕疵，所以这边的拉力值就没有 0.8 了。那等到哪一天你中地球或是扯线的时候，都是真的钓到怪物了，你断就是断在这里，所以大概就是保留你全部的线图，你只要再换一下下面那个美式转环夹和直线就好。这个美式转环夹和直线下次再讲。所以说你也有坏处就是好处啦。你把它磨伤了，你准备要舍弃的时候，挂底要舍弃的时候，你知道你这样拉会断在哪里，大概就是断在这一段，这一段的拉力值就没有到 0.8 了。所以说东西是死的啦，你要看你怎么样用。
你把它排列不一样，它的效果就是不一样。哦，好了，今天先介绍到这边，好。来咯，上次拔一下，回去加菜。哇，太高了！太高了，摘不到。这里的还有狗啊！剩下的摘不到，这样就不错了。早上还要摘一点，回去就可以炒一盘了。好了。
嗯。来了，